咱们是嘎恰的第一套卡牌包今天发售了，那我正好在便利店看到有卖，所以说买了10包，想来看一下。那这一套卡牌包呢，每一包是一共有3张，然后整套卡牌呢是有25种。那我这边是买了10包，一共30张，我觉得是不太可能凑齐这25种。所以呢，接下来咱们就来打开看一下总共有哪些卡牌。OK， 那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这30张所有的卡牌。首先这边是一个3等级的蝴蝶，然后稀有度是一个 C， 然后是个魔术师。这个是 Gitz 里面的 Q， 然后一个稀有度是一个 L， 然后等级7。这是一个挖掘机，也是 C， 重复的卡牌。蒸汽机车，这个是驱动器套装中也是有的，咱们可以来对比着看一下。套装中的这个是 S2 等级的，这边目前的是 C 等级。我感觉这个卡牌是不是所有都是 C 等级的？这一套估计所有都是 C 等级的。OK， 又是一个重复的，这个还是重复的。另外，这个不错。然后是一个海盗Hopper One， 这个呢也是驱动器的套装中所有的Gitz 中的 Gray， 那个蘑菇，还是一个重复的一个海盗。这是什么？是一个导弹还是一个功能饮料？稀有度也是 C。这是一个空白的一个卡牌Hopper One Gitz，这个不错稀有度也是 L。挖掘机刚才有了，蝴蝶又是蝴蝶，我已经有30张蝴蝶了，又是个蒸汽机车，又是一个魔术师，这个又是重复的，重复的太多了吧？Nago， 不错，又是一个海盗，又是个蘑菇，又是个另外形态的假面骑士古利亚，然后又是一张白板，又是一个 Hopper，终于有张不一样的了，一个大猩猩。OK，那咱们来看一下有没有一个最佳组合的卡牌，然后给大家演示一下它的变身音效。首先我发现这2张 Nago 和 Q 是最佳组合，那我先来听一下他们的变身音效。这个变身音效还是挺特别的，必杀。然后这2张假面骑士古利亚也是最佳组合，咱们来听他们的变身音效。主要是这个辣椒加上这个钢铁猩猩也是一个最佳组合，咱们听一下它的变身音效。是必杀。然后这个魔术师加上这个挖掘机呢也是最佳组合，咱们来听一下。必杀。最后这个蘑菇加这个前田也是个最佳组合，咱们听一下它的变身音效。
必杀。